告你基督精兵。教育训练，他们可以站稳了脚步，走在神的道上。让我们高声欢唱，手牵手，同心协力，从今天开始努力，创造明天的未来。请听 We are the future of tomorrow， 我们是明天的将来。